位大师，同时也是值得我们生生世世去学习的典范。心香，生命电视以佛法迎接美好时光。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刚才有说阿底峡尊者就是有自己修习修的是戒定慧，那戒律方面的话说有别解脱戒、戒菩萨戒、密乘戒。那别解脱戒什么意思呢？啊，别解脱戒什么意思？那我们说就是在家居士的五戒，还有三米戒，比丘跟比丘尼，这些都是属于别解脱戒。别解脱戒是它的意思是说，我们自己守这个戒，自己会解脱，这叫别解脱戒。所以说我们想要得到解脱的话，一定要守戒。然后，什么叫戒呢？戒律，对吧？戒律是什么呢？什么叫戒律呢？啊，这里面可能有很多有学过《广论》，对吧？那什么叫戒律呢？我们都常常都会有守戒嘛，先去受戒，然后去守戒，对吧？那什么叫戒呢？那按照藏文来讲，孙比森吧，就是一个承诺遵守。那戒有就是有五戒，对吧？那就是在家人可以受五戒，还可以受那个十三业，对吧？那十三业的话，我们去就守就可以了，也不需要一定要就是去每一个上师那边可以，就是不需要去守戒，但是就是五戒那些的话先要，知道吗？那我们这些都是最怎么说呢？我们要该修，对吧？所以说我们要修十三业，要断十二业，对吧？那什么叫就是十二业呢？十二业身与意，身体有几种？身体有三，对吧？语言有几种？有四。意有三，加起来有十种，对吧？所以说，那身体的部分有三种，是哪三种呢？不可以杀生，不可以偷盗，不可以邪淫，知道吗？那杀生，什么叫杀生？我们有杀生吗？今天有杀生吗？有吗？还是没有？有的举个手，没有的举个手。有的举手。没有，对吧？确定没有吗？
知道吗？嗯，我们走路、用餐等等会伤害很多众生，知道吗？所以我们常常会说世间的法也很难修，就是这样，知道吗？我们在活在这个世界上，可以说是有很多的，就是满地都是，就是有刺的，我们在可以说在生活在这当中，知道吗？所以说我们今天就是说没有故意的去杀生，但是无意中一定有，知道吗？所以说要注意这些，知道吗？那最主要是要不要去刻意的去杀生，知道吗？那杀生也去刻意的去杀生，也不要去鼓励有杀生的人知道吗？然后要去注意这些，然后是杀生，那偷盗，对吧？那我们去不要去，不可以去偷别人东西，不但不可以偷，也不可以去骗人，知道吗？比较严格来讲的话，不可以去骗人，就是用一些说谎的方法去占别人的那个占便宜。那这些都我们对佛法的严格来讲的话，也是就是偷盗的，属于偷盗，知道吗？我们也不可以邪淫。什么叫邪淫呢？我们在家人呢可以有就是夫妻夫妻有夫妻的关系可以有，除了这个以外不可以有其他的那些行为，知道吗？这叫就是那个邪淫二是说邪淫有很多种，比较详细来讲的话比如说虽然有夫妻有可以有这些行为，但是比如说寺院有塔这些都不可以而且说严格来讲的话，比如说自己的太太有就是生育也不可以，也是一种邪淫。由于说有些有生病有不可以有这些男女的行为也是行就是邪淫。所以说邪淫的部分也很多，但是要大概知道这些知道了后要去就是尽量去修实修，知道吗？我们说闻思修的就是最主要说要懂了去修，知道吗？但是我们有很多人常常就是还有去问海涛师傅就是知道了这些，但是就说很难做到是吧？当然会难做到，因为所以在我们在还在那个轮回的苦海中，知道吗？所以说我们就是这些都有做到了，对吧？我们就是说以前都不在这里，已经会就是成佛或者成菩萨了，知道吗？但是我们可以说现在是一个最艰难最就是艰苦的一个阶段，所以我们要特别的也可以说咬紧牙关的去修这些，知道吗？才可以就是得到果报，知道吗？所以说不可以杀生，不可以偷盗，不可以邪淫。那就是鱼的部分的话，什么不可以妄语不可以说谎，知道吗？那我们就是观察自己有不可以说谎然后不可以是两舌，反正就是说也不可以说别人的闲话也不可以说没有意义的话所以这里面就是有包含这三种，知道吗？所以说要观察自己的语言然后就是意的部分的，我们不可以升起贪嗔痴然后我们再加慢但就是慢的话也是属于贪嗔痴里面所以说我们要知道贪嗔痴，知道吗？贪
贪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心呢？我们要知道什么叫贪，知道吗？贪的话一定是一个怎么讲呢？就是一个超越的心，知道吗？超越，所以超越的话会，它会就是让我们影响到我们，就是受苦，知道吗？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个杯子还不错，但是有对它的那个贪，就是好到就是有80的话，它会超过了50%，所以已经超越了。超越的时候，它会就是让我们什么怎么讲呢？会影响到我们，让我们受苦。所以说，贪的话，就是它本身某一个法，它的存在，它的好处已经超越了，知道吗？所以说不可以，升起贪，嗔也是一样。说我们贪的话，一定要说就是要看到它的好处而会升起贪，那嗔的话就是看到它就是它的就是缺点，然后就是也它的缺点已经超越了，这叫嗔，知道吗？那这个对我们有什么就是危害？在佛法里面有讲，嗔升起嗔心的话，就是说我们生气，那就是生气的人跟就是他的那个对方都有害，知道吗？在佛法里面有说，就是跟那个什么蜜蜂一般嗔的话，那蜜蜂有时候会叮我们，知道吗？叮我们的时候，那我们很痛，你们会有叮过吗？那就是马上会肿起来，而且它叮了我们后，它的那个就是那个刺会断，知道吗？断的话它一定会死，所以它已经就是它会死，那我们也很痛，有两方都有就是有害。那生气也是一样，我们对于某一个人生气，那我们生气的人也是很就是不舒服，那我们会就是对他就是有一些说了一些就是粗话或者说再更生气的话，有去就是有出手去打的话，就两方都有害。所以说我们不可以升起那个嗔。那就是说这两个贪跟嗔，它的来源或者说它的根是谁呢？说是那个吃，就是无明，愚痴的痴，无明。所以说这两个的来源是就是也是无明，所以我们要知道就是这些的过患，而且我们要知道用什么方法把这些拿掉，知道吗？所以说我们每一个讲法，每一个师父讲法的时候，都会谈到菩提心跟空正见。因为原因何在？就是说我们不想受苦的话，我们把苦的因两根拔除，那他就是用什么方法，也可以说他的真正的对治力，直接的对治力谁呢？是空性，通达空性的那个智慧。所以会他会常常会提到这些。所以我们要知道这些比如说那个叫什么呢？妙法莲花经，对吧？这个中文里面以前都有嘛。那这里面也有谈到那些空性，就说一切法都是虚假，对吧？所以说有解释这些。但是说我们妙花经我们也有看过，但是直接看的话非常难，直接看的话听不懂他的意思，所以我们要透过就是宗喀巴大师写，就是有写比如说就是那个妙法那个经的解释，然后我们先去看这些
然后再去看啊那个妙法经的话，才会懂得它的意思。那我们也是一样，所以我们这些总师大德，比如说在印度有17个班智达啊，这些都有些不同的经书啊，所以我们透过这些才可以通达经典的内涵。那我们直接看的话，就是现在在这里有讲，就是末法时代啊，我们的根器不足啊，所以我们直接看那些经典我们看不懂。比如说我们有常常会念非常普遍，就是心经啊等等。那我们说就是心经从一开始讲就是色跟那个空，都我们再可以说一直会卡住在那边。但是就是心经要我们要了解这个，就说心经里面有说啊，所有的佛都是靠般若波罗蜜多而成佛的，所以我们也要靠这些而成佛，一定要。那我们要靠这些的，我们要懂它才可以用得上。那我们不懂它的内涵的，我们不会修，没办法实修，用不上。所以说我们啊要懂得这些内涵是很重要的。而且刚才就是我问，就是说什么叫戒，这也是很重要，先知道戒啊，然后就是什么叫别解脱戒。那我们是一个出家人的话，有三昧的戒，有比丘的戒，要一定要好好守这些。那如果你们在家的话有受过五戒，都要好好守戒。然后有时候就是到时候的话常常会办那个就是那个八关斋戒，那这些都非常殊胜。那我们就是受到一两次，也可以说是怎么说呢，累积可以说无量的功德，累积无量的资粮。我也有以前有问过，就是海涛师父每次上课的时候都有提到空性还有菩提心等等，而且他用一些很善巧的方法，而且很那些简单的方法，就是你们多有机会的话参加这些的话，就是说更容易懂得这些意思。然后我们说戒，然后我们有常常会有受那个菩萨戒，比如说每一次接受一个灌顶的话一定要有受菩萨戒，知道吗？菩萨戒的话就是菩萨戒就是菩提心，知道吗？菩提心啊，什么叫菩提心呢？我们这里面可能有学过广论，对吧？而且可以说我们每次讲法的时候都会说发菩提心，发菩提心，对吧？对。所以说什么叫菩提心啊？那别人说师兄，就是你们有学佛啊，那你可能有学菩提心啊，什么叫菩提心，那你怎么解释？但这是不是很重要，不是重点。那重点是要知道菩提心，然后我们自己有机会修嘛，对吧？那就说什么叫菩提心呢那我们在寺院里学习的时候用就是说辩经，也可以说用逻辑的方法去就是学习这些。那就是我们也如此，就是互相就是问答，我问你回答你可以问我，我可以回答，用这些方法来去学。那今天我问你们呀，什么叫菩提心呢如果我们修菩提心的话，用什么方法去修呢，才会得到就是升起菩提心请讲。菩提心是为利有情愿成佛的心。对吧对，没有错，知道吗？我们说常常会说发菩提心，
发菩提心。那什么叫菩提心？说为了一切众生要成佛，要成佛，谁成佛呢？我要成佛，知道吗？这样的个心态叫菩提心，知道吗？说小圣的说我要得解脱，我要得阿罗汉，他的最主要目标是什么呢？我得到阿罗汉的话，我不需要受苦，受轮回的苦，啊，他那个动机是就是这个。但是我们说大圣，那些啊诸佛菩萨发菩提心，说发菩提心说就是那些菩萨，我为了一切众生，我要成佛，知道吗？我要成佛，为什么呢？除了佛以外，就是我们说就是利益众生。就是圆满的能力，除了佛以外谁都没有，知道吗？所以说我们成佛，成佛了后为众生的根器还可以开示。比如说我们今天有这里有十几个人，那我在这里解释这些，那有些可能说听得懂，有些就是说听不懂，因为就是说他就是根器不足，知道吗？我也不知道，我也没有神通，我也所以每一个人的根基我不知道，所以我就是大概讲，所以有时候就是对他有帮助，有时候没有。但是佛不是这样，知道吗？佛前面有说，所有的佛的语言就是圣言，他每一句话都是跟着就是那个弟子的根基而讲的，所以他一定有帮助。所以说我们真正想要就是利益众生的话，我们就是圆满的能力成佛才有，知道吗？所以说我要成佛，说成佛的话我不需要受苦，他不是他的目标，是不是这个？说我成佛的话，我成佛的话才有能力去帮众生，知道吗？所以这叫什么呢？菩提心。嗯，所以说先有这样的一个心啊。那而且我们刚开始觉得说菩提心是为了一切而我要成佛，这样的一个心态叫菩提心的话，有一点点说那它不是那么的殊胜，然后反正说就是说来说去还是为了自己，但是仔细想的话根本不是这样，知道吗？而且佛法里面有说，嗯，我们发菩提心的话就是说为了自利，为了他利，为了暂时的利益，为了究竟的利益，都要修菩提心，知道吗？因为说我们修菩提心说为了一切的众生，我要救度这些众生，所以我先要成佛才有这个能力。那我说我们成佛了的话，那我们已经得到了就是圆满的快乐，所以说我们有得到自利，也得到了他利，因为说有这样的一个身份可以去利益众生，嗯，这样吗？而且说为了暂时的利益，比如说我们暂时的利益的话，我一是我们要健康啊，我们要发财等等，那我们要去修菩提心，可以说用菩提心来去修财啊，修药食等等，知道吗？所以说啊，佛法里面说，而且说用菩提心来去供养诸佛菩萨，除了菩提心以外没有一个更菩提心更殊胜的一个供品，知道吗？但是它是一个这么的殊胜，但是我们刚开始的时候就不知道什么叫菩提心，知道吗？啊，菩提是佛的意思，佛的果位，心就是追求佛的果位叫菩提心。那就是说为了一切众生我要成佛，嗯，这样的个心叫什么呢？菩提心。嗯，那我们用什么方法去修菩提心呢？啊，比如说我们用什么方法，那我们每次都有这样，就是我要生为了一切众生要成佛，我要成佛，这样就会就是用这种发愿的方法来去会升起菩提心吗？不会。菩提心有菩提心的就是因，先我把我们因修好的话，就是国度自然而然会产生，知道吗？所以说修菩提心的话，有我们要修，嗯，
其因果的方法来去修菩提心，或者是修自他相换的方法来去修菩提心，知道吗？那就是用其因果来去修的话，首先要修知母、念恩、报恩、自慈心、悲心啊、增上意乐、大悲心，第七是菩提心。那我们从就是知母开始去修。那知母，知母，什么叫知母呢？啊，什么叫知母？啊，所有的有情众生曾经当过我们的母亲啊，这叫知母。那这些我们比较详细来讲的话，那我们要用逻辑来，先要就是要推荐有前世有后世才可以我们解释这些。那我们就说我们都就是承认信有前后世，那这些用逻辑来就是说五部断论里面的试炼论，在最主要就是解释第二品解释这些用逻辑的方法。第二说啊，有前后世，因为说有很多人想起前后世前世，有很多小孩都会有想起啊前世，所以我们从用这些方法有前世，有前世的话一定有后世。那说所有的有情，就是我们说所有的众生都是有，我们说就是有情嘛，说曾经当过我们的父母。那这个我们用什么方法来去就是解释呢？因为我们每一个人从无始到现在在不断的在轮回里面可以说打扰，对吧？有时候会就是投身到天人阿修罗，有时候会地狱恶鬼畜生等等。所以这些我们也不敢说我没有去过每一个道，比如说我根本没有下过地狱，我们根本不敢说啊。所以说这些我们从无始到现在在轮回，在不断的就是受苦，受各式各样的苦。那这些都是有因而受苦吗？还是无因而受苦？你们觉得呢？它有因吗？还是没有因？啊，当然有，对吧？啊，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啊，在这里有十几个人，那有，就是说在今天的生活中，有各式各样的生活，也许是可以说从早上到下午，可以是过得还不错，对吧？那有些可能过得就是还可以说，可以说有就是过不，没办法，过不下去，对吧？好，所以说有各式各样的一个生活，那这些都是不是五因中有因而过这样各式各样的因啊。所以说我们从无始到现在在轮回里面有生老病死啊，这些都不是五因，是有因的，知道吗？所以说我们这一生都有，就是我们说是有父母的啊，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父母，知道吗？那我们就是生当他们的儿女，也是一个自由而来的吗？还是可以说无自由而来的？啊，没有自由，对吧？当然没有啊。比如说某一个妈妈，她想要生一个儿子，男的，她会有自由吗？她会生男的吗？不会，不说不定生一个女的，对吧？那有些妈妈说想要生一个女的，她会生一个男的，对吧？从这里都看得出，她根本没有一个就是她自己的选择，知道吗？所以这些都是靠着因缘而来的，你没有一就是啊、就是能力，或者就是没有一个自由去选择这些。所以说这些都是我们去好好去思维，但是我们的生活就是这样啊，可以说一天对佛法的角度来说，就是我们的生活就是说从早上到下午非常忙，就是说我们自己也觉得很忙，别人也觉得说你很忙，
但是我们就是仔细想的话，忙的都是什么呢？为了这一生。但是对佛法角度来说，这是一个非常短暂，知道吗？非常短暂，最多就是我们一般人活80、90岁都就是已经很，就说已经长寿，对吧？对佛法的角度说，我们说从无始到现在，在轮回里面就说已经无数了。我们说就是，我说就是劫三大阿僧祇劫，那这些都我们一般人肯定就数不清，知道吗？但是我们还就是这样，可以说就是一生的生活，或者一年的生活，一天的生活，对佛法的角度来讲的话，就是说模模糊糊，也可以说就是昏迷不醒，这样就过去了，一天就这样过去，这样就有一天会就是面对死亡，知道吗？所以说我们从无始到现在几乎都是我们用这样的生活而过来的。那现在我们不小心不努力去学佛的话，还是会说如此，知道吗？但是我们可以说幸好这一生遇到佛法，所以我们可以说现在的这个我们的身体就是说暇满的人生，知道吗？暇就是说有空学佛的意思，而且我们可以说现在说就是那个关节跟我们说是这种黑结，关节是有佛法，就是有佛的光的意思，知道吗？所以说一是我们有就是有得到暇满的人生，二是有佛法，三是有人解释佛法所以说这样的一个时间这是一个非常殊胜非常难得的，所以说我们要就是提醒自己要把握时间，要珍惜时间，知道吗？而且可以说虽然就是台湾是一个忙碌的国家那你们都是可能要白天去工作，知道很忙，但是时间是挤出来的。我们仔细观察自己，比如说一周里面自己家里有没有去修文思修，如果没有，那也就是说有时候就是这里也有时候去上课，有时候没有，断断续续，那这样我们想要得到一个就是好的果报，这是很难的，知道吗？比如说我们去种一种菜，今天去浇水，明天没有，后天没有，那这样呢你吃到一个好的菜吗？根本不可能，对吧？也你不可以就是怪那个就是那个就是种的田的那个田，对，或者什么，这是自己的错，一样，知道吗？说先要去学，以前懂得，比如说刚才我们说，就是那些杀生偷盗，这些都我们平常都知道，这些都是就是造恶业，所以我们就是尽量去不要去做这些。如果就说无因中或者是无可奈何的情况下有造的话，也佛是非常善巧的，我们可以透过忏悔的方法去把它忏，知道吗？所以上次有一个那个师兄说就是忏悔说就是我们忏悔了又还是会升起这些，但这不一样。比如说我们就是从心底里又势力的忏悔的话，就是从心底里把它忏掉的话，以前我们所造的恶业它不会感果，知道吗？但是你又今天忏好了，那明天又造了恶业，这是新的恶业，所以用去忏悔的方法把它忏掉的话，它不会就是说就是感那个就是果报，它不会，我们不需要受它的果报，知道吗？所以说忏悔是非常重要的然后就是这方面我常常会想，忏悔方面的话，西藏人跟汉人的话，就是说汉人的那个比较殊胜，也可以说汉人的比较感动。比如说我们叫什么呢用35佛去忏悔，还有叫什么莲花宝忏吗？这些
用一些就是唱诵的方法，那有些可能就是知道就是自己有很多这些怎么障就是那个恶业，把它唱了又会掉眼泪还有就是等等这些。所以说我们怎么讲呢，这里面有说我们不可以排斥任何的经典，也可以说我们不可以排斥任何的修行，知道吗？所以我们西藏人的修行有很多优点，那汉传的也可以。所以说我是一个藏人排斥汉传，是一个汉传排斥藏传，不可以，我们可以融合起来，这样对我们有好处可以说我们用这些运用这些，我们可以说加快可以把这些内涵的那些障碍慢慢就是减少，有一天彻底就尽快的把它断出，知道吗？所以说我们怎么说呢不可以用那些分别心来去排斥这些，知道吗？所以刚才我说就是要修知母，知道吗？然后说佛法跟世间的法都是有时候都是就是有共同的法，知道吗？就是说我们佛法里面有说修那个知母，知母的意思说所有的众生曾经当过我的母亲，那从哪里下手或者从哪里开始去修呢？从就是这一生的母亲开始去修，知道吗？所以说我们一般的人就是说这一生对我们就是很有恩的，对我们来说是恩重如山，是母亲，知道吗？所以说正常的一般的母亲为了这个小孩，为了我们会放弃一切，知道吗？所以我们要知道就是母亲对我们的付出或者是那个恩惠，然后第一我们要孝顺父母，也是一个修行，不但是一个修行，而且是一个大圣的修行，知道吗？然后说连这个都没有做到，然后说修菩提心这些的话是一个是说说而已是一个空话，知道吗？所以我们知道如果有孝顺父母的话，随行自己我孝顺父母是我们人一般人的道德来讲的话是应该的，理所当然的而且但我就是我做的对的，它不但是一个孝顺而已，我这时候可以说我有修大圣的法，我修就是知母，随喜自己。如果连这些都没有做到的话要提醒自己要去做但是现在有一个问题有什么问题呢？佛法里面说末法时代五浊恶世，所以很多人说知母我没办法修，因为我对我来讲的话就是母亲不是那么的重要对我来说也没有恩惠，没有什么恩惠，知道吗？一是有些可能从小就父母抛弃了有些很有钱的从小就是让那些保姆看，所以他跟母亲的接触很少所以说他就没有办法修这些。但是就是有些佛法里面而且尊者有说那就没关系，但是你这一生一定有对你有恩惠，对你有就是对你好的一定有这个人，如果没有的话你跟没办法活下去，所以你用这个来去修知母，知道吗？要去孝顺这个，如果是这是不是你亲生的母亲，但是说就是说他就是对你好，从小就是把你带大，所以说恩重如山，所以用这些方法去修，知道吗？
那这些说修法的话，一定要是坐在法座上，然后就是坐得很庄严，闭上眼睛，不是这样。在生活中，这些都是生活中，知道吗？说一个孝顺父母也不是一个容易的事情，知道吗？因为说有人说，我虽然小啊，但是我的母亲呢脾气很暴躁啊，反正就他会说的很一大堆，知道吗？所以说我们西藏人有三地，青海、四川，那我们都很普遍去拜那个西藏拉萨的大昭寺里面的那个释迦牟尼佛的佛像，他是非常有加持力的。他以前在尼泊尔，就是几千年前，那时候尼泊尔的那个国王跟大陆的国王，他们是就是好朋友，所以他们都是信佛的，所以尼泊尔那个国王就是这个给那个大陆的国王。后来大陆的我们有提过那个就是文成公主嫁到西藏的时候，就是当她的那个嫁妆，所以我们用那个马车请到那个西藏，所以说这是一个很有加持的一个很尊贵的一个佛像。所以我们以前比较孝顺的那些儿女说，父母就是这一生一定要去拜一次那个释迦牟尼佛。所以有些出家人，有些在家人，特地我们以前没有什么车，所以有就是骑马或者是骡或者是牛，但是有些刻意把妈妈背在背上，透过三个月的路去拜见那个释迦牟尼佛，因为他知道就是对父母是他的修行的过程，在我们一般人的道德来讲的多么的重要，所以他有这些行为啊。那就是说我们刚才有提到说，我虽然想，但是就是我的妈妈很脾气很暴躁等等，但是这就是根本不是问题，知道吗？所以我有了这些而去修啊，知道吗？所以说有这些，然后去面对这些，我们就有说修六度，对吧？成佛的一定要修六度。那修六度里面要修什么呢？修就是那个忍辱，对吧？然后就是说我们去就是照顾父母的话，他的那些就是脾气等等，那我们顺便可以修什么呢？修忍辱精进，知道吗？所以说这些运用这些可以我们修到这些。如果说你的父母是就是说他的个性很就是说怎么说呢，很平静的话，就是我们没有办法修这些，没有机会。所以有了这样的一个就是脾气才有机会。所以佛法里面说，你会修的话这些都是我们的老师，知道吗？所以说对佛法或者说我们要成佛，那成佛的过程中，对我们来说上三宝下众生，对我们成佛的过程中同样的有恩惠，同样有帮助。所以佛法里面有说，那你们有就是有同样的恩惠，那你们上三宝有尊敬，但是没有下众生没有尊敬，为什么呢？海多师父每次办那些法会的时候，在外面有出家的那些怎么说呢，就是托钵的，还有些在家的，然后都他鼓励说，如果你们经济允许的话，也可以跟他们结缘这也是就是有这些看到这些情况。所以说我们不可以光供养这个三宝，也我们也下布施，因为说我们成佛一定要有这些累积资粮的过程才可以得到。所以说我们也要去修这些。而且弥勒菩萨在《仙观庄严论》里面有讲，
如果说虽然我们有经济有限，但是也不可以排斥这些，比如说啊，我们给他们给个5块10块，啊，我们也就是不会影响到我们的啊生活。但是对他来说，我给10块，他给10块，他可以累积很多，所以说对他有帮助。我们要修知母，佛法是一个工具，一个开刀的工具。那开刀谁呢？不是开刀他人，开刀自己，知道吗？所以自己懂得这些佛法，用在自己的身上。如果就是佛法里面讲的那些过患，有在自己身上有这些的话，就是慢慢要知道，先要知道，然后慢慢慢慢啊，去把这些减少，这叫修行，这叫有就是有修就是学佛的有就是那个成果。但是我们虽然有学，但是就是像那个啊喇叭一样，每次对别人讲，那这样的对我们没有好处，知道吗？所以说学佛，我们就说不要去啊数落他人，不要去找，不要去管他人的闲事，管好自己的三门啊，每时刻可以说日日夜夜要去观察自己的身与意啊，有做如法的，或者是没有就是去观察有做如法，或者是没就不如法。有做如法的话去随行，没有去做的话去提醒，懂得这些佛法的内涵，用这些工具去观察自己，检讨自己，知道吗？这不是一两天的事情，这一生。那如果说这一生我们要去经济的去依自己的能力去学，那我们有一天一定会面对，我们已经生了，我们常常会说生老病死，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是无常。无常的意思什么呢？有变化，有刹那刹那的变化，是无常的意思。说刹那性叫无常，所以我们的人生就是无常。所以我们有变化，我们已经生了啊，不断的在老啊，有生病，那我们还有什么呢？还要面对什么呢？死，面对死亡。这些说一定会的，一定会的啊。在科学再发达，你再聪明啊，除了佛法以外，没有办法去面对这些啊，处理这些生老病死，知道吗？所以我们一定要面对这些死亡的时候，很安静的会就是啊面对死亡。那有些很恐惧，知道吗？我上次好像有说过嘛，西藏有一个人，他生病，那医生都建议说已经就是没有什么没办法去就是治疗，所以最好去回家，知道吗？但是他就是很不愿意死，而且他非常怕，他会觉得说就是他的家人很小气，舍不得花这些钱。然后他说如果你们不想的，我有自己的马，知道吗？还有那个马鞍，西藏的马鞍很贵，还有他可能自己有在脖子上有带那个伤口啊，那这些都去卖钱让我去看病，知道吗？但是家里人根本不是舍不得这些钱，没有办法救，知道吗？所以说我们常常叫什么呢？聪明的人，有修行的人，知道吗？现在都很怕死亡，知道吗？真正来就是面对死亡的时候他不会怕，因为他已经提前有准备了，安排好了，知道吗？但是我们一般人平常提到这些的时候不怕，知道吗？但是真正面对这些死亡的时候会怕，知道吗？那是已经很来不及了，知道吗？那用中文来叫什么啊，平常不烧香临时抱佛脚
而且我们就是西藏人有一个粗话，就是叫什么呢？就是一个俗语，就是说尿逼急的时候才想就是洗手间，没有办法，知道吗？尿急还可以，逼急的话已经来不及了，知道吗？所以说我们一般的众生就是这样，死，我们现在是活，活跟死是觉得说它的距离是很远，知道吗？但是实际上是一个气的距离而已，知道吗？我们就是那个呼吸，一个呼吸不上来，就变成什么了？变成死了，知道吗？所以我们会就是怕这个尸体，有气的时候不怕，没有气的时候怕，知道吗？连这些衣服都不要，知道吗？这是为什么？就是一个迷信，知道吗？所以说这样的概念是一个，也是一个错误，知道吗？所以说我们的生命明明是无常，是灿烂性，有不断的有变化，但是我们的概念就是它永远都不会变化，把它看成常法，知道吗？所以它会害我们，它不会就是让我们把握时间，知道吗？所以我们就人生就这样过去了。所以佛法里面说，不想起死亡的话，不会去修实修，知道？如果去实修，也不会那么的完整。所以就是佛法里面常常会提醒，死亡，念死无常，知道吗？那这个念死无常，以前我有看那个生命电视台，还都是我有请教过，道宝法王伽玛巴，那他说，我们一般的人觉得说，就是死亡无常，就是吓我们，实际上不是这个意思，不是吓我们，就是提醒我们，我们的人生是无常，有灿烂性，有变化，所以说你把握时间，运用这些时间要去该做的事情，是不是提醒的意思？知道吗？所以说佛法里面说藏文来说秋阿玛真的气门，这些不会想起死亡的话不会实修，如果想的话也不是那么的完整，知道吗？所以说我们用这些方法要提，就是要其实提醒自己，知道吗？那我们说这个佛法很难，要也不是一两天，要就是花很多时间，也可以说值得，知道吗？所以说我们从早上到下午你看就是早上去看一个那个十字路口，知道吗？有些就是开车，有些是骑那个机车，那就是有在那边放什么那个可能是饮料，或者说那个还有什么呢，豆浆，还有什么，还有拿一些汉堡什么的，连这些早餐都没有时间去吃，就是亮那个红灯的时候趁这个机会去吃，对吧？那就是这么的忙碌，对吧？我们也觉得说这个就是去工作就是值得去忙，但是就是为了这一生，但是说刚才我们讲的这些都是用了，就是一个永久的一个利益，而且说我们这样去好好去修的话，可以说运用这些，我们就说有一天就是断除所有的烦恼，我们也不需要那么去忙，知道吗？一二是我们现在学佛的时候很辛苦，那我们没有修到什么呢？我们没有修到精进，知道吗？什么叫精进？精进的是学习佛法的时候很开心的去接受，去专心的去学，这叫精进。但是我们比如说去讲比较深的法的时候，他们就慢慢叫什么呢，就是昏迷不醒，有时候可能会就是打瞌睡，但讲一些没有意义或者讲一些比较有效的故事的话，就是
他们都很有精神，对吧？从这里的看得出，我们还没有修到什么呢？精进。所以说，我们去有修道精进的时候，啊，知道吗？比如说，有些师父就说，就是环游这个世界去讲法，但是他觉得不会累，因为他有修精进。但是我们就是修了几个小时就，哎呀，觉得很累，啊，手脚都麻了，可能明天没办法去上班，知道吗？所以说我们对佛法的信心不够。那这些都除了自己以外，谁都帮不上，知道吗？也可以说是你们的自由。比如说来这里上课，来不来是你们的自由，对吧？那来的话，可以说我也不敢说很有帮助，但是有说有多多少少的帮助。一，二说我们以前没有听过这些法，但是说今天有听，但是有说懂得不是很彻底，但是说我们这一生为什么不懂？因为说前世你没有对佛法结缘，所以你这一生不懂。那就是这一生虽然不是很懂，但是说去听的话，可以说放下很多种子，也可以说放下很多习气。那下一生有机会把这些可以说就是怎么说呢，发芽。那上次我有说过嘛，就是那个五部大论里面的那个释莲论。释莲论作者是一个以前是一个外道，所以他有批评过很多就是耐道的经典或者总是大德，所以后来他就进入了耐道，就他看到这些就说对罚的那些恶业很重，所以他用就是为了这些而写了那个俱舍论。所以说我们有就是那个业力很重的人要多念那个俱舍论的话，会就是说把这些业力会越来越轻。然后他一边写在一个山洞里面，然后每天晚上都会把自己写的那些背出来，一直背一直背啊。然后这山洞里面有一个鸽子，知道吗？所以他在那个山洞里面每天都会听到这个声音啊。释莲论有几品，到了第八品的时候，那个鸽子就死了，知道吗？后来他就是下一生投生到人，还有一个是个沙弥。那个小沙弥会说话的时候，他就是会背得出那个释莲论。但是到了那个第九品，再去用功的背也没办法背下去，因为他没有那个习气，也没有种那个种子。所以说常常我们上课的时候，有些出家人也不是对佛法很懂，所以那些老师常常会鼓励说，这一生就是你不是很懂，也不是说不是很聪明，因为说以前可能没有放那些习气，或者是放没有种那个种子，那这一生又不去学习的话就更惨。所以说你不懂也没关系，尽量去上。所以我们寺院，比如说我们班有130几位，那这都是学习非常好吗？也不是，但是他们都就是跟我们一样，一起去上课，一起去辩经，去一起去念经。那这样可能有时候或者说慢慢累积的话，就他这一生都会就是慢慢会懂些佛法，知道吗？所以说这些都是很重要。那今天就是前面的这个可能要连接下来，所以就是重点我讲了，那明就是下次我们继续从下面开始去上。那今天就到这里。
哇哦，狗狗好可爱哦。但是没有主人的狗狗希望有人爱。你可以选择狗狗的品种，但是不用选择的是它们的忠心，它们缺的是一个机会。